我的家乡屯浦，坐落在贵州的安顺。这是一个有着600年历史的小镇。我在这小镇子上出生、成长。这里还有我在这世界上最亲近的人——婆婆和妹妹。 宋玉，过来过来。啊，你这么着急跑什么？江梅回来了。那你用不着这么急啊，我还以为出什么事儿了。江归，知不知道他姐姐回来了？我
我还没跟他说呢。那你还等哪个去？ 没回来，真的，都已经到家了。哎哎，快走吧。哎，那你课呢？没事，是自习课，让张老替一下。 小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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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
开心吧，开心！我给你带了好多东西呢，是吗？那我先赶紧看看。快看，快看，怎么样？先去看看。看什么？你带给我。姐，你到底给我带什么呀？你自己来看。嗯，先是这个，这个，这个。嗯，毛衣啊，红色的，你穿最好看了，因为你白。嗯，好看。是不是有点短啊？又长个了吧？不短，不短，能穿。没人跟你抢，傻瓜。还有什么呀？ 姐，你能画这个戴在身上呀？这是我最喜欢的，都是我赢来的。哎，还给我。还有什么呀？自己找。这什么呀？啊，这也是给你的，试试。这也是给我的啊。我试一下。哎，来，嗯，这，看看，好看吗？嗯，刚好。好看。嗯。<笑> 喜欢吧，喜欢。姐，你饿了吧？我给你做饭去吧。没事，我来做吧。啊，我去吧。那咱们俩一块儿去。好，行，走，快点。学校里怎么样？挺好的。 吃完了还得去一趟学校呢，行，拿筷子啊！哎，学校怎么样？现在的孩子可不好管了，调皮着呢，不过都挺可爱的。以后啊，你就专心管学校里的事儿，婆婆我来照顾。你不回去了？ 想在家待一段时间，太好了，姐，过完年你就在镇上找工作，别回去了。其实你一个人在外面，我跟婆婆都挺不放心的。吃饭，婆婆吃饭。姐，我来不及了，我待会儿还得去学校呢。哦，多点菜，哎。 饿了吧？我给你把饭送来了。哎，这你姐吃剩的了？才不是呢！我姐刚做完，我就溜出来了。这是张梅做的？是啊，好吃吗？来，镇上有适合我姐的工作吗？你姐跟这儿找工作，她不回深圳了？ 不回去了。你现在工作可不好找啊。那你跟你爸说说，让他想想办法，行吗？你别忘了啊。
我赢了，赢了就来。我姐上次菜可好吃了，多吃点。多吃点，宋玉。婆婆，鸡蛋好吃。吃饱了？吃饱了。再吃点嘛，宋玉，掌柜，给宋玉盛碗饭。哎，不，我吃饱了。好久不见，现在变这么客气呢？不客气，吃饱了。 对了，掌柜，二楼的屋顶有点漏，什么时候找人修一下？哦，对，宋玉，我们家的二楼屋顶有些漏，你什么时候有时间来修一下吧。现在去吧。哎，别啊，明天。明天吧。江美，深圳好吗？过了年要是有机会，我也想去看看。 挺好的，有机会应该去看看。德华和志刚他们都去深圳了，你和吕征刚一去，他们就去了。你们在深圳常联系吗？吕征呢？他什么时候回来？深圳跟咱们这儿不一样，那个地方大，大家都挺忙的。 我有点累了，先去休息。掌柜，一会儿把桌子收一下，你们慢聊。江梅和吕成怎么了？吵架了？ 吕征没和你一块回来吗？没有，他在深圳就很少和我联系。那我觉着啊，这吕征今天回不来，不一定。为什么呀？你不知道？不是我说的啊，我听别人说的。吕征跟江梅到了深圳之后，迅速同居了。你同居准出事儿，出什么事儿？你说出什么事儿？那不就是又跟一大老玩家女孩好了吗？哎，吕征跟江梅分手了，江梅就因为这事儿把杜丽孩子都给做了。真的假的？别胡说啊！那江梅上医院就是管金秀记的钱。这样啊？那吕征有这事儿，今天肯定不敢回来。我说，这吕征敢不敢回来，我不知道。江梅我敢说。
我已经回来了，江梅回来了，我看见她了，她挺好的。 雨哲，你回来了！雨哲，雨哲，你回来了！哎，你怎么？哎呦，回来了！<笑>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别想我，想我？<笑><笑>松月，有事吗？现在？哦，没事，没事，走，一起吃饭，我请客。 咱们兄弟好好聚一聚。对对对对，啊，走，回来了，怎么能让你花钱呢？嗯，谁花钱？骂我呢吗？都是刚花钱。我可得花钱。是刚花钱。志刚，志刚买断了，刚有钱。志刚，志刚，最后一下，最后一下，干干干。服务员。 买断了，志刚，你都买断了，你还买什么单呢？没有钱，来来来，志刚，这样，下回你再请我们吃，这好，再喝一，咱们先走了啊，该下班了，不走，还能喝呢，再喝，没事，换地方喝，喝，没事，等会儿，换地方喝，干了干了，一点事儿没有，我没事，你看我多好，咱们换地方喝，没事，没事，没怎么喝，哎，没事，你看我多好，咱们换地方喝，我们。 我们走了，天走过天，小雪的哥们儿明天要结婚了。谁呀？谁跟你结？谁跟我结？我就跟谁结。没人跟他结。金秀适合你，金秀适合你。金秀哲别适合我。不行。 他妈不同意，就找他妈去。啊，谁找他妈？找他妈。不行，他妈不跟我谈，他爸一谈就动手。我找我妈跟他爸谈，我找我爸跟他妈谈。还是跟他爸谈。跟他妈好好说说，没准就同意了。继续。虽然你我还在思念谁，不是。 把整个我包围，好像刚才你和你爱你会让酸痒的回忆都化作灰。你老婆家到了，赶快进去。江北江，什么？我怎么多？喝多了，回家回家。哥，你这老婆家去看一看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算了算了。 哥，小华，赶快跟我一块进去。哥，别拦着，别拦着。走，我扶你，我扶你，我。
去学校是吧？ 我昨天喝多了，吕征不是回来了吗？所以昨天就多喝了几杯。我没事，你去忙吧。哎，宋玉，以后酒还是要少喝，喝多了对身体不好。 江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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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江
江妹，干什么？我有话要跟你说啊。江妹，这儿呢。吕正，你也在这儿呢。我是来修房顶的。上去吧。我有话要跟你说，我觉得我们之间确实有很多误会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哎，没事儿，我没干嘛。啊，我知道。哎，这样，我正在谈个事儿，待会儿谈完我打给你啊。哎，我知道，我也想你啊。哎，拜拜。哎，对不起。嗯。昨晚我喝多了。我知道，没事的。深圳好吗？哪儿都不如家好。我最喜欢坐在这儿了，小时候就喜欢，从这儿可以看到很远的地方。你喜欢江龟吧？她是个好姑娘。Thank you.
风韵，找个地方陪我坐会儿。昨晚没睡好，这头有点疼。哎，跟江辉怎么样了？该结婚了吧？我还没想好呢。你说我该怎么办啊？我记得我第一次约江美，那纸条还是你帮我给的。早知道是今天这样，我就不去深圳了。深圳是个好地方，我觉得屯浦也不错呀，馅儿什么都有。这跟深圳不能比。我跟江梅都喜欢深圳，那天决定去深圳就是在这儿。哎，你不也在吗？我记得，江梅说她喜欢深圳，因为那儿有高楼，有阳光。可她去了深圳，就后悔了。我也后悔了。我有多爱江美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你不知道。江美有多爱我，你也不知道。那你为什么还要让她伤心呢？我也不愿意。可是这个跟这不一样。可人都是一样的。想跟江梅谈谈。回来了，我知道，江梅，我没事。哎，怎么了？说啊。我昨天和吕征在一起。哦。他跟我说了很多，我不知道你们之间发生了什么。但我觉得你们肯定有矛盾，你们应该好好谈谈。你们一起长大，一起去深圳，村里的人一直把你们当成一对儿。谢谢，我知道了。忙着呢，德华，宋玉不在，帮我送货去了。叔，我今儿来不是找宋玉的，这不过年了吗？想您，特别想您，陪您待。哟，叔，您这活真是越来越绝了哈。叔，这在江湖上您得排行第一了吧？啊，现在人不稀罕这个，这手艺不值钱了。叔，哪能这样呢？您这些东西拿到大城市里，哪件不是宝啊？啊，这哪件宝不得值个多少钱？叔，等过年我回深圳的时候，我帮你跑这些业务。呀，你看，哎呀，这是活呀，这，哎呀呀。哎，德华，哎，你今天该不是有什么事儿吧？叔。借我点钱吧。你不是在深圳混得不错吗？叔，
我这样哪叫混得不错呀，叔？人吕征那才叫混得不错。刚去没多久吧，哎，买了手机，穿了西服，住进高楼里。哎，没听他们说啊，吕征快结婚了，跟江梅结婚吧。叔，你怎么一点都不知道啊？叔，那我得给你好好讲讲了。这吕征跟江梅到深圳之后一起同居了，江梅还没吕征怀了一孩子，可没多久江梅就把这孩子给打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一个大老板家的千金看上咱们吕征了。哎，你说这怎么办？没办法，必须得分手，是不是？说说这些都不是我说的，金秀说的，都是听金秀说的。我就这么一说，您就这么一听啊。啊，最近这生意也不是很好，我的手头呢也不是很宽裕。啊，叔，我也忘了，志刚还欠我500块钱呢。您就当今天我全是来给您拜个早年，看您特别想您来看您啊。我呀，过年特别忙，应酬特别多。你呀，好好照顾自己，我就不一定来了。哎，您忙你的，千万别送我，千万别送叔啊，忙啊。我揍你！我有这样的吗？来来来来来来，该你了，该你了，快一点，快点，别投我啊！哎，快点！哟，这得两枪吗？两枪。哎，我不跟你一伙了。哟，你们几个听着，春节快到了，镇上决定今年地戏唱八大锤大闹朱仙镇。吕珍，年轻人里边只有你会唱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啊，宋月。啊。你们几个都得学学。这地戏啊，以后都得靠你们了。让你学地戏，你就是学不会，哎呦，就是学。哎呦，你别干啥？你别干啥？哎，江梅，听好了，今年八大锤大闹朱仙镇就不唱了，村里决定唱薛仁贵珍惜，你们得好好练练啊，唱不好丢的可是我们大家伙的脸。村长你说是吧？是的，嗯，好好练吧。对，李珍，哎，你带着他们好好练，待会儿我和村长还要过来检查的。叔，辛苦爸，叔，好好练，放心吧，你们练着吧。哎，再见，吃不好好练，别不回来，爸慢走啊。来，说谁不好练了？谁不好练了？我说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哎呀，赶快放下！怎么着？走！让我练，黄果树瀑布！呀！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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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来来，小样呢？啊！上来啊！你啊！掉！上！掉！啊！
你怎么来了？我想在这儿过年，行吗？行啊。哎，给你们介绍一下啊，林芳芳，我的未婚妻，快叫嫂子。哎，嫂子好。哎，咱们今天提前结束啊，晚上我请大家吃饭，给芳芳接风洗尘啊。嫂子来能让你花钱吗？骂我们的吗？是吧？我要志刚请，志刚请咱吃饭。对，我和德华请。江贵，婆婆明天早上吃的药呢？药吃完了，我明天再去找赵叔拿点。还是我现在去吧。哎，太晚了，要不我陪你一起去吧？不用了，你照顾婆婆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那你小心点。宝贝，慢点啊！别动啊！你也小心点。哎，都去我家玩会儿。对，去我家玩会儿。走，开心。走，开心。宇正，哎，快点！走走，在前头。走走，在前头。我没带你去，就没带你去的。干嘛？这边，这边，走错了。我错过吗？我错过吗？我有错过吗？嫂子，我会揍你。哎，你们俩先送那个芳芳回我家啊，我跟松雨有点事儿啊。松雨，早点回来啊。哎，我知道。哎，松雨，我有事儿。明天他们问姐就说咱们俩在一起呢啊！江梅，放手！江梅，江梅，我想跟你好好谈谈。没什么好谈的。你曾经不是说过吗？我去哪儿，你就跟我到哪儿。那是以前。你为什么总是不明白呢？啊？去了深圳，我才明白。人活着还有那么多有意思的事儿可以做，我不想一辈子受苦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是没有本事，我只是没有机会。他现在能帮我，不是能帮我们。你体谅我一下，啊？现在是暂时的，等以后都……我没你这么不要脸。江梅，放手！江梅，你放手！江梅，你这样听我说，江梅，听我说，你喝多了，你别管，江梅，你喝多了，江梅，你江，你喝多了，江梅，江梅，你江，听我说，你喝多了，放开我！江梅，听我说，你喝多了，你别管。你打我！志刚他们去找你去了呢。哎，芳芳，啊，你帮我看看破了吧？呀，轻了，怎么？没事。怎么搞的？回来路上摔的。我过来看你，你高兴？高兴。我特别想你。
你想我吗？可能是我脾气太倔了吧。我得走了，今天晚上的事儿别告诉江归，他会担心的。姐，你上哪去了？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没事，路上不小心摔了一下，没事。摔了一跤，你摔到哪了？没事没事，跟你说没事。到底摔到哪了？让我看看。没事了，让我看看吧。啊，等会儿啊！哎，昨天晚上真是吓死我了。怎么了？婆婆突然不舒服，吓我一跳，估计出什么事儿了。婆婆怎么了？哎，宋玉，你眼睛怎么了？我昨天晚上喝多了，摔的。哎，不是跟你说过吗？少喝点酒，对身体不好。真是。那你待会儿地系排列还能去吗？能啊。那我跟你一起去，行吗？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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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啊，坐在吕珍旁边那女的是谁呀？那是他女朋友。哎，坐宋玉边上那个女孩是谁呀？哎，他女朋友叫江归。哦。哎，宋玉来了。哎，嘿嘿。吕珍，宋玉来了，该你们俩了。等会儿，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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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会儿。哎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。哎，好。歇会儿啊！我是林芳芳，是吕正的女朋友。你好。哦，我听宋玉说过。你好。是吗？我也总听吕正说起你们。我昨晚喝多了，你别介意啊。我知道，又不是第一次了。哎。吕征是不是从小就是你们这儿的孩子头啊？对，那会儿一般孩子都听他的。是吗？我就觉得他特别爷们儿。你看他昨晚上喝了酒吧，把肩给摔破了，给我心疼坏了。他今天为了不耽误弟媳的排练，还是带着伤来的。
考虑过我们俩的事情了吗？是吗？别拖了，过完年我们就登记吧。你爸不是只想抱孙子吗？我们结了婚啊，台球厅就由我来帮你了。我喜欢女孩，但是你是家里的独子，一定要生个男孩，不能断了家里的香火。我们就生两个，一个男孩，一个女孩。姐，嗯，松玉跟我提亲了，是吗？好事儿啊！怎么了？你们准备什么时候？他爸怎么说？我还没答应他呢。为什么呀？我觉得心里不踏实，我让他再好好想想，别后悔嘛。我也不想后悔。爸，东西我都送完了。知道了。宋玉啊，最近江贵怎么没到咱们家来啊？你们俩没吵架吧？没有，江梅回来了，他这两天在家陪江梅呢。哎，对了，爸，这两天要不您在镇上帮江梅找份工作吧，他不回深圳了。阿贵是个好姑娘，老实本分，咱们家可是个本分人，你要好好待他，可不能做那些没良心的事儿。你听见了没有？听见了。在屋里待得闷死了，让他陪我出来逛会儿。可这街上也没什么可看的，看来看去都是些老房子。哎，你们俩这是要干嘛去啊？哦，我们俩上街买点过年的东西。过完年，我们可能就要结婚了。真的？那得祝贺你们了。我们也打算过完年就结婚了，对吗，吕征？对，就算马上结婚要孩子，我也一点意见没有。讨厌。那我们先走了，改天再聊。哎，别急啊，你们吃饭了吗？那先吃饭，咱顺便喝点儿庆祝一下。哎，对，走吧，一起去吃点啊。走走走走走走，行，走，一起去吧。嗯。哎，吃完饭咱干嘛去啊？咱找队唱歌去呗。行啊，我听你的啊。嗯，来，嗯，来来来，咱为了你们过完年要结婚，再干一杯。来，也祝你们呀白头偕老。祝你白头偕老，来来，高兴高兴。
你慢点喝。嗨，喝酒就喝尽兴嘛。吕正酒量好着呢，倒上。高兴，高兴。哎，你们来准备在哪儿结婚啊？我当然在这儿。为了我们以后的婚姻。哎，干杯。呢？我们啊，那肯定是回深圳了，可能把他父母都接去呗。这酒怎么有点呛啊？你傻吧？这是啤酒。我可生气了，听见了？没事吧？没事。江伟喝多了。吕正，没事。吕正，回家吧，吕正。哎呀，没事。吕正，哎，这是去哪儿啊？正，咱不是回家吗？没错，就来这儿。吕正，给你介绍一人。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江梅，这是林芳芳，我的未婚妻。今天没去学校，都放假了。江明出去买东西，让我等你。怎么还没修好啊？快了，今天就修好了。我先去修。哎，这东西是给你的，其实我很早就想给你，其实我一直……江归，江归是个好姑娘，好好对她，她是我在这世界上最亲近的人了。过年了，换新衣服。
漂亮。姐，嗯，看，罗杰。挂着这个就能让你身体健健康康啊！护身体本来就可健康，是吧，伯伯？这么好说，我把你偷汤吃！哎呦，都让给你，不可是我，这是我的！哎呀，你快谢谢。姐那边村子上面在，哎，好，再见。啊，行吗？哎，行。归来了，宋叔，新年好！好，好，好，现在叫宋叔，过完年就要改口了啊！宋叔，一点小礼物，祝您生意兴隆，春节发大财！哎呀，这个都是江归孝敬您的。哎呦，来了就行了，还带什么东西啊？婆婆身体怎么样啊？还是老样子，气色倒不错，胃口没有以前那么好。哦，宋玉啊，一会儿跟阿贵去看婆婆，把我留了那两瓶蜂王浆跟婆婆拿过去啊！以后你们俩一定要好好照顾他老人家啊，你们俩啊。这种淡薄的感觉正是中国传统儒雅文化中吕正在房间干嘛呢？看电视呢。不是让你去给江婆婆拜年吗？什么时候去啊？我一会儿就去。晚饭在哪儿吃？在江婆婆家吃。江婆婆谁啊？就江归的婆婆。嗯，那用我陪你一块儿去吗？好，一块儿去。那等我会儿，我去换身衣服。快点啊！嗯。婆婆，来，婆婆，婆婆，来，祝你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南山婆婆，身体健康，婆婆，新年快乐，来，新年快乐，李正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越长越漂亮，来，芳芳，来，新年快乐，芳芳，新年好，新年好啊。多吃点儿，你少喝点儿，没事儿，不高兴嘛啊。宋玉，来。没事吧？没事儿。太晚了，我先扶婆婆去睡觉。我们俩来。来，婆婆，来，没事。慢点。你们小心点。哎，卫生间在哪儿啊？出去就是，我陪你去吧。没事儿，我没醉。慢点啊。哎。机会吧，你出去。我不出去。江梅，咱们俩以前在一起那些日子，你都忘了吗？江梅，
不及了。江梅，你相信我，一切都会解决的。我那天是让他来气你，我喝多了，故意带他来的。不是因为这个。那为什么呀？孩子。孩子。我们有个孩子。曾经。曾经。你打了我的孩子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没有权利怎么说。你打了我的孩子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说了，你没有权利怎么说？我凭什么有权利？那是我的孩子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根本就没有管我，你去哪里？那是我的孩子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啊？那跟你没有关系，我就是不告诉你，那是我的事儿。我就知道你的事儿，你去哪里了？你没有权利怎么说？那是我的孩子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走。喝多了，你叫出去！你喝多了，我让你们出去！林正，我问林正。李正，这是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，宋玉？是。啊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快说呀！啊？没事儿。什么没事儿啊？Hey!
我要走了，该走的总是要走的。说过，我们会结婚的，我们会生一个孩子，一直幸福生活到死。你打算以后怎么办？回深圳。那再以后呢？和芳芳结婚。大过年的着急走啊，不在家多待两天。是啊，现在这年啊也没什么过的，像我呢就不愿意在家待着。现在的人啊，人到哪儿家就到哪儿，这车就是我的家。不过话要说回来了，人这一辈子总得有个家。